最好吃的10道经典做法，清脆爽口，嘎嘎好吃。第1道。 你是怎么也想不到，这个茼蒿拌豆腐据说吸油率高达80%，吃它等于给肠道做一次 SPA。水开，把洗干净的茼蒿放进去，烫个20秒，捞出，过一下凉水，挤干水分后用刀切碎，放入碗中。豆腐也焯水2分钟，调味加蒜末、盐、鸡精、熟芝麻，适量的香油，抓拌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茼蒿拌豆腐清爽解腻，好吃又营养。第2道。 我真没想到粉丝也能凉拌，你还别说，小味儿确实不错，口感嘎嘎的，你就吐了去吧。先把粉丝用温水给它泡开，泡粉丝的水千万别倒掉，它可有大作用。碗里来点葱花、蒜末、小米辣、辣椒面、熟芝麻，浇上热油激发出香味儿，来点生抽、陈醋、盐、味精、白糖、香油，搅匀备用。水开，下入泡好的粉丝，给它煮到变软，就立马捞出来，过2遍凉水，空干水分，放入盆中，来点胡萝卜丝、黄瓜丝、虾菜段，倒入提前调好的料汁，用小手给它抓拌均匀。 就妥了，这个可真是爽滑筋斗又紧腻，快去试试吧。第3道，家人们注意看，秋天到了，又到了腌咸菜的季节。今天教大家做一道下饭小咸菜，鲜香脆爽，特别下饭，吃到来年都不会坏掉。树上摘的包菜，对半切开，去掉白菜根，再用手撕成大大的小块，再准备薄皮大辣椒，用手撕成小块，再准备胡萝卜切成厚片，份芹菜切成小段，给它们全部放在一起。 多撒上一些精盐，翻拌均匀，腌制2个小时以上，把所有的食材腌出水分了，用手给它攥干。这个盐水你可千万不要丢，留着有大用。再加上清水洗掉盐味了。不知不觉我已经分享了2000多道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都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家里面还有3个儿子在养，今天就给老妹点一个吧，拜托您了。最后用你吃奶的力气攥干水分了。 5斤的食材，加上300克的食用油，放上少许的桂皮、香叶、花椒和大料，再放圆葱丝和一把香菜，小火慢慢的去炸，给它们炸得干一点，炸出香味了。放上500克的黄豆酱油，300克的生抽，捞出调味颜色，调味加上冰糖和鸡精，开锅后小火煮3分钟，再把料渣捞出去，自然放凉。准备蒜片、姜片、小辣椒，全部倒在食材里，再把料汁倒进去，腌制2个小时以后即可开吃。 鲜香脆爽，特别下饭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你一定要记住啊！以后你要是想吃腌萝卜，就像我这样做，在家轻轻松松就能做出饭店大厨的味道。首先准备1颗大白萝卜，用清水洗净，然后改刀1开2半，切成厚度均匀的薄片。切好以后收入大盆中，加1大勺糖，这才是腌制萝卜爽脆的关键。抓匀腌制半个小时左右，腌出水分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只希望你能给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。 非常感谢。空碗中加入1勺生抽、陈醋、1勺白砂糖，搅拌均匀。这个简单的料汁就调好了。记住，千万不要用水清洗，把水分挤干，这样吃2个星期都不会坏。接着加姜蒜片、青红小米辣，倒入调好的料汁。在家里做，越简单越好。其他任何调味料你都不需要放了。抓拌均匀，腌制29分钟就可以开吃，清脆酸爽，真的比肉还好吃。喜欢你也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第5道。 市场买的新鲜黄瓜，掐头去尾，一劈2半，切成这样的长条，去除瓜瓤，这样吃起来会更爽脆。全部切好后，放入一个大一点的容器里，放白糖和盐，多抓一会儿，把盐和糖抓化，放一旁杀水半小时。这个时间我们来准备配菜，准备1个碗，里面放姜片、蒜片、香菜段、小米辣、青椒圈。 调味就放生抽、陈醋、白糖和蚝油，搅拌至白糖融化。另准备1个小碗，放花椒、大料、干辣椒，淋上热油呛出香味，倒入料汁里，搅拌均匀。偷偷告诉你，这个料汁腌什么都好吃。这个时候黄瓜腌的差不多，看腌出了这么多水分，加清水多头洗几遍，攥干水分可以放到通风的地方风干。最后到这种程度，表面没有水分，就可以把调好的料汁倒进来。料汁一定要没过食材，放冰箱冷藏2个小时就可以开吃了。 第6道，萝卜先切成段，再搭配点胡萝卜，来上1把食用盐，1把白糖，翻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，杀出萝卜的水分和辛辣味，不用清洗，直接挤干水分备用。往脸盆里倒入1瓶雪碧，用雪碧腌制的萝卜口感更爽脆，并且容易保存。再来上1小碗泡椒，适量的辣椒，1把蒜片，1碗白醋，放入腌好的萝卜条，浸泡1个小时左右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泡萝卜酸甜爽脆，吃到过年都不会坏。第7道。 告诉你啊，以后莴笋买回来不要总是炒着吃了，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不油腻。莴笋去皮，切成细丝，
把水烧开，放点盐，放点油，这是莴笋翠绿的关键。莴笋倒进去煮个几分钟，捞出沥干水分，大蒜、辣椒、白糖、鸡精、白醋、香油，搅拌均匀即可开吃。第8道。凉菜界的天花板，菠菜拌粉丝，年夜饭必备。粉丝开水泡5分钟，菠菜洗净切断，胡萝卜切丝，蒜末辣椒必不可少。水一开加盐色辣油，油底味颜色好看。下入菠菜、胡萝卜焯熟，20秒后控水续起火，用手勺压干水分，蒜末辣椒浇热油，激发香味。加入味极鲜陈醋、白糖食盐，少来一点芥末油，搅拌均匀。把料汁倒进盆里，翻拌均匀，爽口开胃，酸辣过瘾。你学废了吗？第9道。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洋葱跟苹果的搭配居然这么好吃。这是老一辈传下来的土方法，清脆爽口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特别好吃。首先把洋葱切成细丝，切好后放进碗中，然后再把8毛1斤的苹果也改刀切成细丝。苹果富含大量的维生素和膳食纤维，苹果和洋葱搭配在一起，酸甜可口又解腻。放1勺盐，1勺白醋，加入1大碗清水。浸泡5分钟，这样能去除洋葱的辛辣味，还可以防止苹果氧化发黑。家人们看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您还记不住的话，可以点赞收藏起来哦，下次想吃不会做的时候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。泡好后沥干水分，加1勺生抽、白糖，少许香油，1勺白芝麻，1把香菜，翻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一道好吃的洋葱拌苹果就做好了，清脆爽口，酸甜开胃，而且低脂营养又健康。第10道。谁能想到往花生米里打2个鸡蛋，您即将解锁过年孩子的小零食，老公的下酒菜。而且做法还非常简单，首先准备300克花生米，倒入适量清水，洗去表面的灰尘和脏东西，接着控干水分后，打入2个顺产的鸡蛋，调味加1勺盐，1勺13香，搅拌均匀，使每一粒花生米都裹上鸡蛋液，然后先往碗中加入1大勺玉米淀粉，注意淀粉要少量多次的加，边加边搅拌，最后裹成像我这样就可以了。接着起油烧锅，油温5成热时下入花生米，刚下锅时不用翻动它，给它的定型的时间。接着准备1个洋葱切丝备用，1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而言就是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炸至表面金黄色时捞出，另起锅，加入1碗白糖，1碗清水，开小火熬至冒大泡，接着由大泡变成密集的小泡时关火，倒入炸好的花生米，用铲子不停地翻动，使每一颗花生米都裹上糖浆，最后翻拌到花生米表面出现薄薄的一层糖霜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一道香甜酥脆的挂霜花生米就做好了，自己做的好吃又放心。喜欢你也收藏起来，过年做给家人尝尝吧。